热点资讯，实时点评。大家好，我是小峰。根据 ADS-B 应答机信号掌握的数据，三日，疑似一架美军 E-3C 望楼预警机在钓鱼岛赤尾屿北部挂出7700代码靠近，随后返回冲绳岛高速迫降，而后坠毁，搜救机出动。7700代码表示遇到紧急状况，比如机械故障或有机上人员突发疾病等，表示飞机处于非常危险的状况，属于最高等级。这一代码可以让空管在雷达系统中使用明显的红色进行区分，并引导其他飞机进行避让。这架 E-3C 此前在台湾东部外海、冲绳南方一带侦搜，另一架 P-8A 电战机则从菲律宾西南往东北方向飞行。佩洛西的专机起飞后，解放军战机便始终对其保持密切跟踪，此举对佩洛西造成相当巨大的威慑，很有可能解放军对美军实施了拦截，造成美军预警机损伤，不得不迫降冲绳。有美媒披露称，美军高层本周多次给中方打电话，都被中方拒绝，没有得到回应。解放军每次实弹演习，美军从不缺席。从8月2日，美军里根号航母上的 C2 运输机连续在海上往返冲绳，这个举动实属不正常。里根号从新加坡起航没几天，不可能存在急需有补给问题，那么最好的答案是为了备战急需补充损失的人员与物资。4日上午，美军一架 RC-135S 眼镜蛇球导弹观测机从冲绳加守纳基地出发，前往台湾岛方向。5日至少有13架美军军机在台湾周边活动，有一架 RC-135S 侦察机，一架 RC-135V,三架 P-8A 海神巡逻机，一架 E-3G 空中预警机，一架 U-2S 侦察机出动，另有6架 KC-135 空中加油机支持。美国人这是拱火之后要用这几架飞机收集我弹道导弹的情报，实在是够阴险的。这预示着美军很有可能在中国周边制造军事威胁。此外，美国要求我国立即减少停止军演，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反对中方通过武力的方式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敦促中方不要制造危机和寻求借口，进行威胁性的军事行动。白宫国安会战略协调员科比在记者会上表示，中方以佩洛西访台为借口，试图通过军演形成台海局势新现状，打造新常态，对此美方不会接受。同时，他再度搬出1997年时任美众议院议长金里奇访台事件，为佩洛西的行动找正当理由。另外，科比透露，美方为了给台海局势降温，已经推迟了本周发射民兵3洲际导弹的计划。他同时称，美防长已指示里根号航母战斗群延长在该地区基地的停留时间。最近几周，美军会再次派舰机进行穿越台湾海峡的海空行动。远在日本访问的佩洛西同样不甘寂寞，隔空喊话中方，称美方对台进行了无数次高层访问、议员访问、两党形式的访问和持续的访问，中国大陆或许能够阻止台湾访问其他地方和参加国际活动，但无法通过阻止美方访台的形式来孤立台湾。美众议院外委会主席也扬言，解放军发射导弹跨越海峡中线的危险行径不会吓倒台湾，而是更加巩固美国对民主友人的支持。美方的这种喊话其实是对中方发动舆论战的一部分，为其日后在台海发起相关行动找支撑点。对此，我方的回应是明确积极的，演习将延长至15日。连云港海事部门公告显示，我军在未来10日8月6日至15日内每日在黄海南部特定海域展开长达10个小时的实弹军事演习，有关船只将不得驶入。而大连海事部门的公告则显示，从8月8日至9月8日，我军还将在渤海特定海域进行长达一个月的军事演训活动。可以猜到，这是我军对美台台独政客的新一轮强硬回应，但这并非唯一的回应。中国大陆进行军事演训的目的旨在展现解放军随时解决台湾问题的决心，也是为了展示解放军的反介入区域拒止能力。如果事态进一步发展，中方有权决定是否采取更强硬的举措来应对美方的挑衅行动。考虑到美方日前仍在高调宣称要派军舰巡航台海，中方实施新一轮的实弹军演完全是在情理之中的。
日本也发出类似的声音。岸田文雄声称，中方在军演中发射的导弹落入了所谓的日本专属经济区，在暗示有能力的攻击驻日美军，对日本国家和民众的安全构成严重威胁，要求中方立即停止军演。据日本产经新闻报道，由于解放军的演习区非常靠近与那国渔民的渔场，当地已经呼吁渔民们多加注意，虽然有所担心，但是解放军的军演并没有影响当地人的生活。相反，近段时间以来，美军从位于冲绳的加守纳美军基地不断派出军机，导致住在基地附近的民众，甚至是周边海域的岛民，都必须忍受军机的巨大噪音。对于日本，华春莹就此表示，中日在有关海域还没有划界，所以不存在有关中方军事行动是位于或者进入了日本专属经济区的说法。看了华姐的回应，我觉得咱中国政府还是太善良了。根据二战后联合国的相关法律文件，中国只与琉球存在未划定界限的海域，啥时候与他小日本在海上有交界和重叠的区域？小日本的领土只限于本州岛、四国岛、九州岛、北海道岛四岛，这是二战结束时明确规定。琉球本来是我中华的属国，后来被日本侵占，二战结束时罗斯福本来要将之交还我们中国，可惜光头当时没敢要，后来联合国将之交给美国托管。随着冷战铁幕的拉开，美国为了利用日本对抗苏联和中国，遂将管辖权交还给了日本，琉球不属于日本，完全有法律依据。即便中国此次军演相关海域存在划界争议，也只会存在于中国与琉球之间，干小日本有什么关系？此外，琉球当地正在爆发愤怒情绪，因为佩洛西窜台的恶劣行径直接影响到了琉球的处境。长期以来，琉球遭受驻日美军盘削，给他们带来的是噪音、污染以及各种社会案件，包括对琉球妇女的凌辱以及谋杀等事件。疫情期间，驻日美军就将病毒带到了琉球，并引发大规模传染。琉球经济较差，但驻日美军的存在并没有给当地带来多少经济机会。如果美军将土地交还的话，这些土地能够创造的价值将是作为美军基地的三倍，并可以带来八万个就业岗位。更让琉球人愤怒的是，对于当地民众的死活，日本政府压根就没有表现出重视和关心。冲绳政治活动家多加山友三就明确表示，如果美方挑衅引发对驻日美军基地的打击，那么当地人将难以回避。安倍晋三在世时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日本非常反对大陆将台湾海峡变成中国的内海，日本在台湾问题上的不知廉耻让中俄很是反感。日本外相林芳五日在东亚峰会外长会议上发言时，中俄两个外长同时离席退场，日本为何对台湾抓住不当呢？除了日本和美国同一鼻孔出气以外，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台湾海峡如果被大陆变成内海，日本的货物将变得不安全。日本 75% 的货运量和 70% 的原油要经过台湾海峡，加上中日关系一直不怎么好，如果大陆封锁台湾海峡，日本经济将受到严重影响。琉球这张牌也许我们不用这么急着打出来，但还是应该留些伏笔，在回应此次演习的时候可以适当的表明态度。未来一旦台海爆发终极一战，或者中日因钓鱼岛发生冲突时，完全可以利用琉球问题对日本进行牵制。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你有一些独到的见解，欢迎在下方给我们留言。祝大家工作生活愉快，我们下次再会。